可不可以接受我的小脾气？可不可以带我去吃很多好东西？可不可以偶尔带来小甜蜜？就像近几年那样，每次都会给我制造很多惊喜，请如此融洽。别逗我开心，我今天不会原谅你的。你还生气吗？我想亲你。我把我最爱的酸奶给你吃，你不生气了好不好？真的吗？你是认真的吗？嗯。可是你吃了我就没有了。你知道错了吗？这是我最爱吃的，给我。